至于马建中总统提出来的相关的安全保护上的这一个要求呢，我们政府呢也会来提供必要的这样一个协助。在这里我也要呼吁马前总统他在前往大陆的这个过程当中呢，也希望能够谨记国人对于主权、民主、法治等价值的这样的一个期盼也希望他在反中的这个过程当中能够符合国人对他这个方面的期待。我们对于电价的调整，我已经说过很多次，我们都是以很细致的方式来调整，也因应着不同的企业不同的族群的需要呢，来做这个最佳的调整呢，希望它的影响能够减到最小。对于这个交通运输的这个部分我们在去年六月推出了T-Pass 之后呢，实际上在通勤组也好，通学组也好，都觉得很方便，而且呢，这个大众运输的这个使用量呢，已经增加了相当的多那这也显示呢，我们确实是朝向着能够避免交通拥挤，减少经济负担，还有降低这个空气污染这样的一个目标来朝这个方向来努力。太平岛是中华民国的这一个领域我们大家都毫无疑问，而且全世界也都有这样的一个看法那但是呢，在这一个海域呢，最近呢蛮动荡的大家看到这一两天呢，确实在这一个海域里面也有单方面来破坏这一个区域的和平跟稳定的状况，所以我们会在现在这一个关键时刻上呢，我们会继续跟国际社会呢一起来维护这一个地区的和平稳定。我想所有的国家都有责任，负起责任来，让南海呢成为是一个和平的、自由的、开放的一个海域，大家都能够方便的来通行。